太好了。是，哎，我都感觉到星辰大海，大有可为。说的没错。但今天真的有很多咱们中国航天的这个粉丝哈，其中有一位啊，可是硬核航天，你也要来到我们的现场，那到底会是谁？我温暖英雄的星光熠熠生辉，照亮了我们的前路。你我皆是那些细碎的、渺小的、微弱的光芒，会因为凝聚而盛大，因为相信爱，去笑，去呼吸，去生活。接下来我们要揭晓的是微博年度影响力电竞赛事。哎，佳佳，你平时打游戏吗？又菜又爱玩，就朋友会说，哎，真的带不动你，但是我很关心啊，尤其是我们在夺冠。在各自的领域里发光发热，我想这就是最好的团况，一起加油！我打算找一下那个镜头。是在医院会加油这个事情。谢谢。就是在这个演员里虽然画画，画画里虽然演戏，对，我平时发挥过画画比较多。一种方式，那也要继续好不好？再继续坚持利用画画的方式给大家带来分享。我觉得绘画是心灵的魔，各种色彩呀、线条的搭配，希望大家多学习，然后多学习画画，减减压力，开心。好嘞，这是一种很好的分享。再接再厉，继续杀敌，进入综合高度。好帅啊！是，哎，我都感觉到星辰大海，大有可为。说的没错。但今天真的有很多。两位可以为大家呢带来更多更好的优秀作品。是的，这里是2022微博之夜的现场，让我们和纯真一起回归纯与真，回归纯粹与真实，一起去爱，去笑，去呼吸，去生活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揭晓的这几位呢，他们用超强的感染力、表现力，将观众呢带入情景，演绎了一系列荧屏热剧。那么谁会是微博年度表现力演员呢？请看打屏幕。誰だって可愛く変わりたいんだ。沉醉在这样的夜里，谢谢两位的精彩演绎，谢谢摩登兄弟刘以宁，谢谢人间百灵鸟风俊，谢谢，再次掌声送给他们。好的，歌声之后仿佛真的已经进入到了一场热热闹闹的周末派对了，现在已经迫不及待的叫上朋友们一起去度假。哎，我也期待在Go!
聚光，有请各位。同时呢，让我们欢迎点赞人博纳影业集团创始人董事长于东，为他们送上鲜花，加油点赞。董事长于东，为他们送上鲜花，加油点赞。花，加油点赞。董事长于东，为他们送上鲜花，加油点赞。绝美，哇，这个王一博，可以，看到了。